高海玲即兴神还原反黑一幕喊戏，骂男友玩转主题公园，庞卓恩大晒长腿被质疑 P 得过长，小兄弟改词约翰连侬名曲，用个性为世界打气，日日有优惠有口袋三足相机同充电手提纳米保湿机，缤纷主播室嚟啦！大家好，欢迎收睇缤纷主播室。无线剧反黑路人甲寻晚已经大结局。不少观众都说好不舍得咁快完，日前一集高海玲在剧中拎着黄浩信给他的欠单，李默喊戏被网民说看到好心痛，这日他就即兴再演绎这场戏，还将短片分享到社交网，同样看到令人心痛。前港姐阿君庞卓恩和男朋友 Patrick 爱得甜蜜，日前他们趁主题公园重开即刻入去玩，还拍了不少照片和网友开心 share 添，不过其中一张相就引起网民热议。